和当下各种新型武器研制中都会或多或少涉及到的隐身设计概念一样，各种反隐身手段也开始不断的被各国军方所重视和开发。在各种具备隐身能力的武器平台中，隐身战斗机毫无疑问是最具战术意义和价值的。如何在未来空战中有效的发现隐身战机，同样是各国军方需要解决的一大难题。长期以来，在这方面更受大家关注的基本上是我国所掌握的各种反隐身黑科技。不过随着我国空军歼20隐身战机型正式服役与作战能力的形成，其所带来的威慑也促使我们的一些潜在对手开始重视自身的反隐身能力建设。歼20的服役促使我们的潜在对手也开始重视起了反隐身能力建设。近日由日本防卫省技术研发本部牵头开发的新一代机载火控雷达样机，搭载在一架经过改装的 XS2A 原型机上正式公开亮相。在日本防卫省的发展规划路线中，这款于2010年正式立项的机载火控雷达主要的装备对象将是航空自卫队下一代 F3 型隐身战斗机。值得一提的是，日本方面宣称这款新型雷达强化了对隐身目标的探测能力，而我们的歼20作为其主要假想敌目标也赫然出现在该雷达的项目介绍展板之上，其目标针对性可谓不言而喻。歼20作为主要假想敌赫然出现在了该雷达的介绍展板上，得益于日本世界一流的半导体元器件技术的优势，这款采用先进有源相控阵体制的机载火控雷达，在其最核心的 TR 组件研发时大量采用了目前性能最为优异的 GAM， 也就是俗称的氮化镓材料元器件。相比上一代有源相控阵雷达普遍采用的 GOS 深化镓 TR 组件，氮化镓材料 TR 组件在机穿电压、功率密度以及饱和电子迁移率等指标上要领先很多，这些都可以直接影响到雷达的探测性能。而根据防卫省技术研发本部的说法，在引入了氮化镓工艺的 TR 组件后，该雷达的有效探测距离甚至比 AAPG-7781 这类第四代隐身战斗机所配套的火控雷达要高出一半以上。号称探测距离比 APG-77 高出一半的日本下一代机载火控雷达，实际上在机载火控雷达的研发方面，日本一直以来都秉持着敢为人先的姿态，向世界上第一款服役的机载有源相控阵雷达 JAPG-1 就是出自日本人之手。而在早期，这型火控雷达却一直因后端算法设计缺陷饱受近视眼，也就是探测距离不足的困扰。虽然日本科研人员在后续的设计修改中解决了这个问题，且在这基础上又开发出了性能更强的 JAPG-2 型机载火控雷达，不过这依旧暴露出了日本这个国家在研发体系上所存在的分系统性能优秀而整合能力不足的问题，这直接导致了该国在诸多武器项目上都或多或少的出现过最终性能11:2的尴尬结局。早期装备 JAPG-1 雷达的 F2 战斗机饱受近视眼的困扰。有意思的是，上文中提及的新一代机载火控雷达实际上只是属于被称为先进统合传感器系统的机载传感器系统中的一部分，而在整套系统中除了兼备搜索与电子战能力的机载火控雷达外，还包含了红外搜索跟踪系统以及被动电子侦察设备。这些传感器被设计成共用一个数据处理后端，通过对雷达、红外、电子侦察等不同种类传感器所探测的数据进行融合与交联，可以有效增强对复杂背景下低可探测性目标野的探测和识别能力。而此类技术已经在 F-35 以及我国的歼20第四代隐身战斗机的航电系统上有了实际运用。完整的先进统合传感器系统包含了多种探测手段，总体而言
虽然日本这个所谓的先进统合传感器系统，从理论上讲确实可以有效的提升对隐身目标的搜索与识别能力，但火控雷达只是第四代战机多种探测手段的组成部分之一，而且为保证足够的隐蔽性，火控雷达的重要性及使用频率也要低于其他以被动模式工作的传感器。更不用说目前日本防卫省技术研发本部也只是刚开始了这个系统中雷达分系统的正式测试，我们并没有在 XF2A 原型机发现诸如 IT 与电子侦察等设备，可见该系统的进度远没有想象中的乐观。所谓宣传更多的只是噱头而已，历任 QG